蓝色货柜车在国道3号上一路往高雄开，原本好端端的，接着越开越靠外侧，下一秒车头擦撞护栏，一路摩擦推撞超过30公尺，扬起阵阵烟尘，整台车消失在镜头前，直到后方货车渐渐停下来，烟一散去，才发现货柜车侧翻，横躺倒在路中。对向驾驶经过，目击货柜车翻车倒地，蓝色货柜跟车头分离，驾驶跟救护人员站在一旁，车一倒占据所有车道，后方的游览车、货车、轿车全塞住了。事发现场外侧护栏被货柜车撞凹，结构全歪了，残骸随风飘逸，一整排底座都有车子擦撞痕迹，塑胶粒子掉了满地，车怎么会擦撞护栏？这扫啊，咳嗽啊，咳嗽啊，咳嗽啊，没注意到呢。擦撞翻车就发生在国道3号南下186公里处，28号早上10点多，货柜车驾驶开车载着塑胶粒子从桃园开往高雄，他自称开到一半咳嗽，不注意撞上护栏，直到翻车才停下来，人只有轻微擦挫伤，没受困车内。警消到场后找来2台拖吊车，一台勾一边，合力把货柜抬起来，上头撞凹破洞，车一拉，柜子里的塑胶粒子就像瀑布一样倾倒出来。放上拖车后，再离现场仍不断漏出。我只说甲挤落去啊吼。货柜车翻车后，造成国3南下全线封闭1小时。等到货柜再走移开后，还得清理塑胶粒子。货柜车沿路撞，挡风玻璃碎了，车头毁损，最后也得拖走。警方说驾驶没酒驾，但是咳到翻车，这一整排隔音板的费用都要他照价赔偿。TVBS 新闻江君燕、赖志明、赖崇荣、许佑翔 SNG 小组台中采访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